花艺术的解卦方法。我们知道，在2013年3月4号晚上19点03分的时候，有一位男士来跟我请教这个问题。他说，他是否还会生第2个小孩？我感觉非常有意思，所以说请他给我2个数字。他给我第一个数字是28，第2个数字是32。根据梅花艺术的特性，他只要给我2组资料，什么资料都可以。我们以数字来做代表，他给我28、32。以28、32呢，我们来预算这位先生他是不是可以得到第2个小孩。我也对一件事情非常感兴趣，因为现在年轻人太忙太辛苦了，生小孩可能还要跟老婆约好时间。好，我们知道根据28和32，我们可以取出一个卦象来。你现在看到第一个卦是叫正木，第2个卦它是坤卦。坤卦和震卦它结合起来，我们称它为本卦。我们根据本卦呢，我们可以找到它的错卦的位置在第5爻。第5爻改变之后呢，我们来看看，现在你看到的变卦，下卦为正卦，上卦为坎卦。这个变卦呢，它是来自于本卦的变化。好，我们再看看互卦，互卦的下卦为坤卦，互卦上卦为坤卦。这个坤卦它代表了互相之间的往来态度。我们知道，本卦、互卦、变卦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就是靠这6个卦呢来做预测。在这个本卦、互卦、变卦之间，我们要再分清楚。第一，在本卦、互卦里面，我们先了解一件事情：这个男主角在什么位置？好，在体卦的位置。女主角就是他的太太，他太太呢在用卦的位置。互相往来的时候呢，以互卦为做代表，所以说下面的坤卦为互体卦，上面的坤卦呢为互用卦。变卦的上卦呢，才真正的变卦它是坎卦。下面正卦呢也是体卦。好，卦完成了之后，我们知道本卦为地雷复卦，互卦呢为坤为地卦，变卦为水雷屯卦。这边可以念为屯或者尊卦。好，卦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就开始为这位先生服务，帮他解释这个卦到底讲些什么。我们知道易经的卜卦就是在于易经卦象的解析，不是根据我个人经验，而是根据卦象的告知。卦象告诉我什么，卦象告诉我们什么，我们就讲什么就可以了。卦象永远不会骗人的。好，在本卦里面，我们知道体卦代表这位男士，用卦代表他的太太。因为现在3月份的时候呢，刚好是春天的时候，因此在春天的时候，这体卦为正卦，正卦属木，代表了这位先生已经积极的跟他的太太要求过，他想要生小孩。第二，用卦呢为坤卦，坤卦代表他的太太因此正代表木，坤代表土，木能克土。木能克土就代表了这位先生已经向他太太做了强烈的要求。这个要求当然太太也同意吗？以卦象看来还没有，因为太太不知道要如何的回应他的先生。他先生呢当然有积极态度，太太却是一脸的茫然，不知道该再怀孕再生小孩还是不该。所以说坤卦代表迷而后得主。好，我们在本卦呢，我们了解了他和他太太之间互相的关系和已经谈论的事情。在互卦里面，我们可以知道之后他和他太太之间互相往来的时候呢，会是个什么样？第一个，坤卦代表他先生，上坤卦呢代表他的太太。坤卦和坤卦之间呢，它是相同的坤卦，
既然是相同分卦呢，代表互相之间都是迷惑的，都是不知所措的，都是一样的坤，它代表互相是有抗衡的。他们两个之间的抗衡，是因为迷惑不知的抗衡，所以说互相呢不知道如何处理这件事情。这个互相抗衡，从这个春天开始，一直到这个夏天，是越来越强烈。在这个强烈的抵制之中呢，他太太不知道怎么样的对他先生反应，因为他也不知道要还是不要。先生虽然说嘴上讲要，可是在要的过程里面来讲，他可能也是很迷惑的。好，那我们就看变卦，变卦代表了这件事情的结论，也代表了互相往来的一个答案。变卦的时候呢，他太太变为坎水，他先生呢还是正卦，也是积极的态度。当这个太太变成坎水的时候呢，这个水的力量会生木。既然水会生木，他的先生正卦刚好是木，因此水生木代表什么？代表当然他的太太同意，他太太同意呢，给他一个机会，他太太同意给他一个条件，他太太支持他的想法。好，你现在要生小孩，你这么积极，我用水来支持你，水会怎么样？水会生木，代表他太太愿意同意他去生这个小孩。好，坎水出现之后呢，是非常重要的。当坎水愿意答应他的时候，我们必须要告诉他一件事情：他的太太什么时候会答应他去生小孩，或者答应他完成生小孩的责任和任务？当然，在这个秋天，他将会获得他太太全面的同意，也会获得他太太全面的合作去生小孩。第二，我今天所解的卦是如何获得第二个小孩。第二个小孩，当我去获取的时候，有两种条件：第一，这个小孩愿意来跟我；第二个，我愿意把他抢过来；第三，我们互相之间没什么关系，你不理我，我也不理你。在这个卦里面非常好，因为坎水来生正木，代表其实真的有第二个小孩，他准备要来了。水来生正木的时候，这个小孩就要来报道，因此这个秋天就会有好消息了。我们恭喜这位先生恭喜！